大家好，我是修空调的胡师傅。今天试了一台海尔空调，它这机器有噪音，之所以它不要了，看一下能不能把它修好。是正1.5的，这个还是不错的啊。它这个滚筒呢会嘎啦嘎啦嘎啦响啊。等一下拆开来把它研究研究。第一步，我们把这个导风板先把它下掉，这边有个磕手，轻轻一磕，这边一磕，轻松把它下掉了。然后把这个盖子打开来，这边有个过滤网，轻轻拿开来。第二步呢，把这个起着这个有点，一般正常情况下有个这个大概有2个。这台是这种原装的，没修过。还有这个显示面板要下掉。冬天这个塑料件就容易起印，要温柔一点。然后这样轻轻一掀，下来了，就这么简单啊。它就是我们试下机，看它滚筒啥噪音，看是否上面有东西被插到了。这个试机之前，我们要把这个线分开来，最好是用这个胶布、绝缘胶把它裹起来，不要连火线碰在一起。安全第一，安全第一啊！这个线裹好了，做好安全准备。插电开机，看一下有没有什么反应。刚才亮了一下，试一下子啊，开个机。来试。先打个送风和制冷，看看响不响。有噪音，好像是左边，咚，听到吗？声音还是蛮吵的。好，我们关机。首先把这个水槽下掉，这边有个螺丝，我已经下掉了，然后轻轻这一抠，看看能不能抠下来啊。就抠下来了，很简单，轻轻就抠下来了。右边也是这样，一抠也下来了。这台空调从来没洗过，大概有9年左右。这个地方是它靠在上面的，它这里头没有涂层，看到吧？就在这里，我们按着它试一下子啊，就正常了，捡了个漏啊，问题找到了。这个垫在上面不行啊，我们垫在下面试一下，还是用双层的。最后发现上垫下垫都不行，它这个有点松动啊，就是这个中心点用个502胶粘一下，这个粘在这个铁柱子上面，它这个有点晃，叠几叠，等个几个小时就粘上去了。经过30小时的凝固，已经非常牢固了。我们再把这个皮垫子上上去。安装这个皮圈之前，我们搞点这个黄油涂上去，这样的话也减少这个噪音，也比较嫩滑，转起来比较来势。已经开机了，风特别大，打的是这个遥控器上面是最大档，就是正常的风速。再靠近一点，没有噪音了。就是一个小问题啊，完美解决，可以卖到工地上或者是出租，报废的话有点可惜啊。晚上加了个班，给它修好了。本期修这个空调噪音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喜欢胡师傅的，麻烦点关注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